嗨，大家好，我是慧妮。这次时隔18年，再次跟妈妈一起出国旅行，是一个超级难忘的经验。这一次呢，我要带妈妈来一趟西安的7天6夜自由行。我们要探索这座古都的历史文化，品尝道地美食，还会体验汉服拍摄，感受盛唐文化。影片里面会有我们完整的行程分享，包含住宿、交通、预约资讯，还有一些个人的体验心得。如果你也计划带家人到西安，或者是到西安走走的话，这支影片一定可以给你许多的灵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我们这次的旅程选择搭厦门航空，在桃园机场出发，中途在厦门转机，转机过程5个小时，让我们有机会可以在机场逛逛，然后也吃了一餐印象深刻的麦当劳。我们现在12点多在厦门预备中转，然后我们在麦当劳这边点了一些吃的。接下来呢，要预备5点多的时候要搭飞机，然后预计8点多可以到西安。你要猜猜看，我们点这些东西总共多少钱吗？这些东西总共的价钱折合台币400。最后，我们在晚上8点35抵达西安咸阳国际机场，抵达到出关大概有半小时。刚下飞机，西安微凉的空气就让人瞬间清醒，这座13朝古都的气息扑面而来。折腾一整天，我们终于8点出头到西安啦！现在正要准备去拿行李，然后昨天已经预约好专车，所以今天会有司机来接我们。为了让妈妈可以舒服旅行，我就提前叫车了，直接搭车前往酒店。搭车前往酒店的路上，从车窗望出去，钟楼、鼓楼的灯光点缀在城市之中，让人忍不住期待接下来的几天。我们这次住的是钟楼附近的肥曼酒店。办理入住之后，已经夜深了，但我们还是忍不住跑到附近的便利店买一些零食，为接下来的旅程做准备。我们第2天的行程主要围绕着临潼区，在这边有世界著名的秦始皇兵马俑博物馆。原本计划早上吃完早餐之后直接前往，但因为我妈的鞋子突然开口笑，所以我们临时跑去买鞋子，算是一个小插曲。说有没有那么巧？他今天早上发生紧急事件，那鞋子的那块皮掉了，现在要陪这位太太去买鞋子。有圆满完成任务了吗？有，非常满意。那我们来了是出了2环了。对，这个现在灞桥区。这是什么区啊？灞桥区。灞桥。到达兵马俑博物馆之后，我们选择携程订票。门票130元一个人，包含团体讲解。那这个是我在事前就已经先买好的。然后，如果要找到导游的话呢，要先找到秦始皇雕像。约了讲解，从秦始皇雕像后面，驼铃传奇的广告，他跟我说约在后方20米。一路都有指示，从黄马甲这边进来。一路走到这里，然后就可以到后面的亭子领我们的讲解机。从后方地点走进去，到耳机领取处拿器材，被分配带领的导游才算到一个段落。
刚刚处理我们的携程上面的门票，搞了一段时间，因为我这次买的 WiFi 机之前来这边都用网卡，但是这次 WiFi 机的网络就不太稳，然后他们查我的订单就查了好一段时间，我终于到达门口了，等等要预备进去听讲解了，希望可以透过听讲解，然后更明白这边的历史，还有兵马俑的一些可能平常自己来看不懂的一些东西，那我们就进去吧。一开始因为人太多，我就走着走着，导游就不见了，然后我才发现掉队，赶快打电话给导游跟上他们。还原，它是300年的房间了，1703年建的苏州园林风格。那传统的，他说就是肥瘦适中，我觉得咬起来刚刚好。香料很多，很辣吗？
不辣，淡淡的香气的那种。是。晚上我们吃完饭。走着，然后走到这边，我们到文昌门。但刚刚原本想要去永宁门的时候，忽然发现他说需要补差价，因为现在后面在办那个新春活动，一个人要补55块，所以我们现在预计从下面城墙旁边的步道走过去。亲爱的游客朋友们，在此温馨提示：文昌门由此下城，祝您游览愉快。下马林这，以前大家看到董仲舒都要下马致敬，因为他的墓在这附近，所以就有个下马林。刚好从这个门出来，就到了碑林。碑林博物馆就在这啦。我们午餐就一路走到了碑林博物馆附近的海府粉肠羊血，这家店的生豚丸子汤跟肉夹馍都正常发挥，但辣汁肉拌面对我妈来说有点油腻，她吃完之后胃有点负担。吃完饭赶在约好的下午2点进入碑林博物馆，这边收藏了许多历史的碑刻。在去之前呢，我已经先买好了178元人民币一个人的终极讲解，帮助我们可以更深入了解碑文的历史价值。我觉得到碑林真的很推荐要买一下讲解，因为很多东西不是我们光看就可以看得懂的，像是导游有分享这一块碑。这上面的竹子其实有玄机，像叶子排列的形状刚刚好就是这一首诗。像碑林的碑为什么少了一撇等等的。那如果导游没有介绍碑文的作者背景跟故事，我大概就只能看到说，这是漂亮的书法字。那这个人啊特别厉害啊！为什么我们这签字文呢？也就是这上面1000个字，但是它上面有2000字，2000字就是写了一行草书，然后再用楷书再写一行草书，一行楷书。傍晚，我们沿着导游推荐的路线，一路从书画街走到永宁门，拍照之后再走去兴庆宫。一路上遇到学生放学，穿越了市场小巷，体验西安的真实生活。碑林博物馆的导游跟我们说，很建议我们来兴庆宫公园，因为这边是唐代的园林，唐代皇家园林去改造的。但是我们自己实际来这边之后，我们觉得它这边太多人为修整的地方，然后上漆也上得非常的完美，所以色彩很鲜艳，它看起来比较像是
后面再加工，然后有一种人为的感觉，太明显的那种。其实走了那么多路，脚其实蛮酸的，但是我很期待这一天的晚餐，因为我终于要跟一位朋友。对，你看我。我今天拍摄到这边结束了，我现在在新庆宫。虽然打扮成这样子做个收尾有点害羞，但是就是它这边夜景超级美，就大家可以看到后面。然后如果大家喜欢，觉得他们就是妆容跟服装精致，然后来西安玩也想要来拍摄的话呢，欢迎可以找他们的团队，我会把链接放在下面，大家就可以提供大家参考。
总而言之，这天几乎一整天都在拍摄。我外拍行程大约7点半左右结束，回到工作室之后卸妆，然后等照片汇入电脑，大概8点半左右开始挑选照片。不过因为后面有一些照片是喜欢想要加购的，所以遇到了手机转账的挑战。这个我之后会拍一支西安花费的影片来跟大家分享。最后我大概11点才回到酒店休息。第5天，我们的行程呢，适合对历史文化有兴趣的人。大家早安，今天是我们的博物馆日，然后因为闪立博没有抢到，所以我们今天呢会去西安博物馆，然后在下午是去闪立博的秦汉馆。我们今天历史之旅 ，Let's go！我们到西安博物馆啦。刚刚他说港澳台的人呢，你只要在网络上预约之后来到这边，你都要到票务中心那边再去换成纸证，因为港澳台的证不能刷进去，所以呢，就大家记得来的时候要来到票务中心这边换成纸证，它才能进入哦。馆内收藏了13朝古都的珍贵文物，展示了西安从周、秦、汉到唐的历史文物。在这边可以看到精美的唐三彩、汉代青铜器、珍贵的石刻等等。不知道西安是哪13朝古都的朋友，这边也有答案。喜欢历史的妈妈在过程当中看得非常的尽兴，不时拿起手机起来拍照，记录难忘的古文物身影。西安博物馆周围环绕着古典园林，环境清幽，很适合悠闲漫步。逛完之后，我们沿路走到附近的小雁塔，但目前整修当中，所以无法进入。我们快速拍照之后，在附近走走，然后搭车前往陕西历史博物馆的秦汉馆。秦汉馆的建筑雄伟壮观，走在宽阔的展区当中，仿佛穿越回2000多年前的秦汉时期。展馆内陈列着秦始皇统一天下之后的青铜兵器、货币，然后兵马俑的复刻版，以及汉代的金缕玉衣、漆器、陶俑等等的文物。每一件展品都诉说着那个时代的故事，可以让人感受到秦朝的铁血军威跟汉代的开放繁荣。最让我印象深刻的其实是古代舞蹈的还原表演影片。非常生动地展示了当时的文化跟生活，我妈也看得非常的入神。她说这些表演可以让她对古代人的生活有更深的想象。虽然说那个舞蹈可能不一定完全的真实，但是可以透过这些文书跟还原的这个过程当中，大概可以看了一下当时的一些表演可能会是什么样子。
的感觉是很像的。而第6天，我们从饭店的早餐开始，因为我妈特别喜欢品尝新鲜的东西，所以这几天的早餐她都夹不太一样的东西吃。大家早安，因为明天就要搭飞机了，所以今天算是最后一天在西安的行程。然后我们今天呢，预计想要去新华书局看一下有没有想要的书，然后晚一点就在这附近看还有哪些想去但还没有去的景点去晃晃。而这2次大陆旅行的时候，我都有去新华书局。我发现新华书局除了书籍之外，现在也有卖许多的文创商品跟食品，之前都没有特别注意到。而采购完之后，我到附近的邮局寄明信片，作为这次旅行的纪念。因为买了很多东西，所以我们快速回到酒店放行李。刚刚搭计程车到大雁塔附近，我从南广场这边过来。大雁塔，而这几天呢，我也听到我妈说她没有喝过瑞幸咖啡，所以明白暗示的我发现大雁塔路上的广场里面刚好有一家，所以我就带她去，然后点了一杯热拿铁，坐在咖啡厅跟她聊天休息一下。暖暖的拿铁让她的心情也跟着放松下来。终于买到心心念念的瑞幸咖啡，要来喝喝看了吗？对，我来喝喝看有什么不一样。那你手上那一张是？这个是他买2杯的小礼物，因为我读过有关于瑞幸咖啡它的崛起，跟台湾的路易莎啦，还有一些在地的品牌，那就会让我更对这样的咖啡产生了好奇。虽然我对咖啡的品味不是很高，兴许喝起来都一个味道，但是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我终于喝到它了，耶！之后呢，我们就步行绕了大雁塔周围一圈。这边的广场跟古风建筑，让人仿佛置身于盛唐时期。我妈一边走一边拍照，说这边的风景让她想起了年轻旅行的心情。之后我们进入了大慈恩寺，快速逛了钟楼、鼓楼一圈，接着登上大雁塔，从塔顶俯瞰整个西安的风光。妈妈说，这边的景色让她感受到这座古都的独特魅力，不同的面向看到的风景都不太一样。而下午我们继续走到了长安12时辰，明天就要搭飞机了，所以今天超级努力玩。所以我现在还没有吃晚餐，就用这个昨天山西的朋友送的这个卤牛肉来当我的小点心，来吃吃看。哇，里面是这样子哎，超乎我想象。它牛肉好嫩哦，很像我们那种泡面打开之后，那个牛肉泡面里面附的那个牛肉块，蛮嫩的，很好吃。谢谢。虽然不小心绕了点路，但这边的古风建筑跟表演让我妈觉得非常的值得。要到旁边，它左手边这边有一个票务中心，我们要来这边去拍照刷脸，所以才可以进入。整体来说，
长安12时辰觉得是可以待上快1整天的地方，因为我从刚刚待到现在，几乎每半个小时或20分钟就会到某一个区域有特定的演出，所以你在这里面其实不会感到无聊。所以我也觉得进来之后才明白为什么要买票进来。其实那些演出其实也蛮辛苦的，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我觉得他们的表演其实都蛮精彩的，有机会可以进来走走。傍晚，我们沿着大唐芙蓉园走到曲江池公园，这边的湖光山色让人心情放松。如果时间足够的话，我可以在这边待上1整天，不夸张。配上一本书或一台电脑，我觉得就算是工作，对我来说也可以变成一种享受。而这一天已经是在西安最后的一天，因为隔天我们就要搭飞机了。而西安最后的晚餐呢，我们献给小南门夜市。在搭车的路上，司机大哥一直跟我们说，小南门夜市已经没什么东西了，然后早市比较有名，怎么没有去早市看看啊？然后我们到现场一看之后啊，还真的是这样。所以最后我们在附近绕了一圈之后，选择了一间比较多人的老兰家西安美食。我们点了普通羊肉泡馍、烤羊肉串、牛奶鸡蛋醪糟跟春芽牛皮豆干丝。我妈特别喜欢春芽牛皮豆干丝，它的那个香料很不错。我觉得这边的人用香料跟我们那边不太一样，它们有它的特色。羊肉泡馍汤头清爽，羊肉鲜嫩，配上烤得香喷喷的羊肉串，真的非常好吃。另外，都来了西安，我一定要试试看很多人都推荐的道地美食，所以我就点了一份牛奶鸡蛋醪糟。现在来第一次试试看，超好奇是什么味道。鸡蛋花加牛奶加燕麦，然后好像加了一点米酒的那种感觉。我觉得用台湾的那个味道来形容的话，它的味道是你好像小时候可能如果家里有长辈自己酿米酒的话，打开那个瓮的那个盖子会闻到的那种味道，就是那种发酵味，然后这个牛奶跟其他，所以我觉得它会中和那种酒的那种强烈感觉，所以喝起来是很顺口的。饭后我们到隔壁买了一些伴手礼，再慢慢走回酒店。饱足一顿后，现在准备从小南门夜市这边一路步行回去。我刚查了一下高德地图，大概1.9公里，好好消食一下，所以就慢慢走回去，结束这个西安的最后一个夜晚。明天就要搭飞机了，期待下次还有机会来走走。我们一路走回来饭店附近了，我们再看一次鼓楼，跟可能是最后1面或2面的钟楼，可能明天去机场前还会再看到一次，不确定。然后跟他们说再见了。第7天旅程的最后一天，我们在西安的晨光当中醒来。前往机场的路上，我妈一直看着窗外的街景，似乎想要把这座城市的每一刻都记在心里。飞机起飞的时候，我偷偷看了她一眼，我妈正在翻看着手机里的照片。这7天，我们一起走过兵马俑的震撼、汉服拍摄的梦幻、城墙上的微风，还有大唐不夜城的繁华等等，这些画面都会成为我们最珍贵的回忆。这次往返西安的候机时间长，我们从福州转机回台湾也候机5个小时，但我觉得非常的感恩，有机会可以跟妈妈有多聊天的机会。候机时间虽然枯燥，但配上西安的记忆，却显得格外的幸福。如果你也有计划要带家人出发旅行的话，别犹豫，现在就赶快出发行动吧！如果大家对西安之旅有其他的疑问或者是好奇的地方，都欢迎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会回复大家。然后也希望这篇的分享可以帮助大家要去西安的朋友们可以更顺畅的规划行程。之后呢，我也会再拍摄一些西安花费啊，或者是这次西安之旅印象最深刻的部分，堪称是污点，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我的这个真实故事分享。那就期待下次影片再见啦，大家拜拜。